小鸟和吉普66，哗啦！吉普朝游乐园走去，小鸟朝海边走去，只剩下鹅小姐自己。鹅小姐一扭一扭地朝池塘走去，她在水里游泳。很快，小鸟和吉普走了过来。鹅小姐，小鸟叫道：“你在干什么？我们要去海边。”不，我们不去。吉普说：“我们要去游乐园。”走近点。鹅小姐说。小鸟和吉普走进了池塘。再近点。鹅小姐说。他们走得更近了。把你们的清单给我看看。鹅小姐说。小鸟和吉普拿起了他们的清单。哗啦哗啦，鹅小姐把水溅得到处都是，小鸟和吉普都湿透了，还有他们的清单也都湿了。我的清单被毁了！吉普大喊道。我的也是。小鸟大喊道。鹅小姐笑了。干！小鸟和吉普也笑了。小鸟和吉普朝鹅小姐泼水，大家都互相泼水。三个朋友笑了。这个真有趣。鹅小姐说。